小 K，我找到了，你看看是不是这个呀？小 K，小 K。 这是怎么回事？你给我说清楚。方燕有危险。什么？我正赶去你家，方燕有危险。小 K，怎么回事？小 K，你这是干什么呀？小 K。 是你在网上爆的料，是你一直在偷拍我跟十一，是吗？小凯，你是不是误会什么了？我跟十一只是朋友。背提他的名字。从你一开始出现，十一整个人都变了。他竟然会为了你不顾自己的身份。 不惜掉粉，你知道他一步一步走过来有多不容易吗？你知道这些年我为他付出了多少？我查了小 K 的资料，从你出道开始，他就是你的粉丝。上大学的时候。 为了参加你的助理面试，错过了论文答辩，连毕业证都没拿到。他还是粉丝后援会的会长，在粉圈里有一定的知名度。你和方言的绯闻爆出来之后，他就曾在粉圈里公开发表过抵制方言的言论。没错，我是喜欢他，无私的那种喜欢。我这辈子最想做的事情就是帮他站在舞台中央，成为一代巨星。 是你。 你想说我会坐牢，对吗？无所谓，我不在乎。我这辈子做的最有意义的事情，就是陪着十一哥。而你毁了我对十一的所有美好幻想。反正我也不能陪着他。 一切都没有意义。我要你把十一还给我。王爷。别怕，警察很快就来了。等会儿警察就来，别怕。